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闪光火鸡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炫彩刀糖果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稻浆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眼珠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双色奶酪棒。今天我们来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打火机糖，把它拿下来。闪光火鸡糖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马桶糖，把它拿下来。跳跳糖。把这个棒棒糖打开。